主题是全球最新的科技护发，那它是我们欧娜西斯的5G 网状纤维护发。那它的这个配方啊，来自法国的这种特殊的海藻，它5-amino-link 阿米龙配方，它是长时间这个太阳紫外线的照射之下，那还有海水碱性这个破坏之下，它这个海藻依然可以这么的强韧，这么的一个健康。那我们用这样的阿米龙的一个配方啊，一个卡拉纤维质啊，去把它放在渗透到我们的这个头发里面，头发生成素，它可以快速见效的改善我们头发的大纤维、小纤维，那它可以修复我们的微纤维的部分，可以到我们的表皮层、髓质层、皮质层，去渗透去做个吸收。